克风测试1234，麦克风测试4321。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听到我的声音，表示婚礼即将开始。录，没事没事，先让我润润喉，开嗓。你说就算这样，我的声音还是一样。JJ 说听不懂没关系。感谢在场的每一位嘉宾莅临参与今日的宴会，还在聊天叙旧的赶快抱抱坐好，还在外面抽烟的赶快熄火坐好，还在撇条须须的赶紧洗手坐好，还在偷吃前菜的就是说你不要看别人，赶紧大口吞下，回到桌位坐好坐满。首先请各位宾客备好墨镜，因为接下来的影片片段将会闪瞎各位的双眼，没戴墨镜的我也只能笑呵呵咯。介绍开始，新郎关圣竹听说当年与婉婷还在朋友阶段，就对婉婷有了想入非非的想法，没想到看她斯文、知书达理的外表下，背后还有一个过人之处，就是很会唱歌。后来两人与朋友约去 KTV， 不唱还好，一唱一鸣惊人，直接唱到婉婷的心坎里，将两人送进爱河内好好哦。别人是要修水管、修电脑、买早餐、当车夫才能有女朋友，但哥只要一支麦克风。哥拿的是麦克风，哥哥有练过，好孩子不要学。准新娘婉婷曾是一个外表坚强独立、外刚内柔、心肠软，但却是不过3的臭脸女子，内心其实是个极容易感动，看到感人画面就会泪流满面，看到感人亲情，这是婉婷的反应；看到真挚友情，这是婉婷的反应；看到花样男子，这是婉婷的反应；看到紧实肌肉，这是婉婷的反应；看到翘屁屁。喂，这楼怎么越盖越歪啦？总而言之，从婉婷遇到圣竹之后，从易怒体质到现在也被圣竹改善到不轻易发怒，是圣竹自己说的哦，我们没有逼他。啾咪，看到这里，我终于知道今天这对新人果然异于常人，不是有特殊能力，就是看到屁屁会有动力，果然是天生一对，我实在甘拜下风。话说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今日婚宴也有以下几点事项，请大家务必要遵守。第一，首先，今天我们邀请媲美阿基师的总托腮，我们准备了丰盛佳肴及各式饮品，请大家尽情享用，将碗填满，舔嘴舔唇的把肚撑破。如有不足，请告知工作人员，虽然我们已请他们戴上耳塞。第二，虽然我们没有专业摄影师，但我们有敬业摄影师精神。新人进场时，烦请各位亲朋好友在座位上拍摄，待新人有空闲之余，可至楼上户外教堂进行拍摄。欢迎各位利用空档来找我们拍照啾咪。第三，请各位务必要遵守，拜托，很重要，所以说3次。勿灌新郎酒，新郎滴酒不沾，一杯就倒。若因为新郎醉倒不能完成今天的婚礼，婉婷会拿一些东西好好慰劳大家。给你小贴布，要灌酒请找挡酒部队。第四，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。我们已和普利斯欧飞蛇达成协议，你不知道普利斯欧飞蛇是谁吗？就是简称警察大人。待会宴客结束后，和我们一起送客兼酒测，请大家不要敬酒不吃罚单。第五，对了，还有一点很重要，最近新冠状肺炎猖狂，大家在用餐前勤洗手，有咳嗽的宾客请捂住嘴巴，不要喷到别人。是时戴上口罩，爱自己也爱别人，就像我爱你们一样。好啦，废话就到这里，我们马上进入婚礼倒数，大家跟我一起倒数5、4、3、
尼玛我就知道你们不会跟我一起数桌上有东西，大家嘴巴都张很大，要你们说话个个都变成樱桃小嘴，我还是自己来。5、4、3、2、1。